Can't do crowds, not a scene. We get anxiety. That's so you, that's so me, that's so us. 向来是改装常客的福特野马 GT， 这次我们介绍的是 Harth Canterbury R Codemaster。这辆改装车吸引了不少野马迷的目光，甚至还计划限量生产50部符合道路规范的完装车，来满足热血买家的收藏欲望。作为改装零配件供应商，哈尔斯为搭载 5.0 升 V8 引擎的2017款野马 GT 进行动力强化手术，通过进气量可达到 3.2 升的双转子水冷式机械增压器，改装团队将最大马力调整到750匹，比起原厂设定足足增加了315匹。不仅如此，他们另外还准备了一套 4.7 升规格的机械增压套件，安装后可进一步压榨出1500匹以上的最大马力，相当凶悍。而在外观部分，这款重改野马除了披上白金相间的车色涂装，同时还装上量身打造的空气动力套件，包括向前延伸的前下手流板及向后突出的侧裙，后方还有整合不锈钢四出排气系统的后下分流器和造型特殊的尾翼，并且搭配同样带有金色涂装的20寸镀铬轮圈，以及前26535 CR220 后305 300 ZR20 规格的 NATO 轮胎。此外，为了加强引擎进气与散热效率，引擎盖也一并换成明显隆起，附有双道进气口与散热孔的改装部品，并在两侧挂上 Supercharged 的字样。至于车内，为兼顾舒适性，车内仅换上2张包覆着黑白色皮革的 Recaro 铜椅，而四周包括车内门板、中央扶手也都换成白色皮革材质，以呼应一致的黑白双色设定。本期内容由天下有车整理创作，欢迎大家留言及讨论。